感念地方上乡亲的支持，新北市议员黄俊哲在板桥福州地区和顺天慈善会成立共同服务处，要来回馈地方上的居民。成立大会当天，立法委罗志镇到场祝福，相信议员和慈善会的合作可以让福州地区未来有更好的发展。这次特别跟顺天慈善会合作，也成立一个联合服务处哈。除了说啊，针对一般的这个民众的可能需要帮助的需求以外，我们也在这边做长期的法律咨询，还有做服务处的每个下午的联合的服务哈。那所以对于福州地方的民众，那我们能做好更好的服务哈，这是我们在这里设这个服务处的目的。黄俊哲议员是在地非常优秀的议员，那福州地区也是我们这个地方非常需要被服务的一个区域，所以呢这边成立服务处，加上跟顺天慈善会合在一起，那顺天慈善会是长久来的地方对弱势照顾非常多的一个团体，所以能够来联合办公室，我相信对地方的居民来讲是一个相当好的一个进展。顺天慈善会长期以来帮助弱势家庭，集合善心人士的爱心，帮助需要帮助的人。这一次和黄俊哲议员成立联合服务处，提供免费的法律咨询，让更多人可以受到帮助。因为咱黄俊哲议员嘛是真热心哈，啊，咱慈善会嘛是以爱心为出发点，所以讲咱就是伫福州家啊，伫桥中玉界家成立一个服务处，联合服务处哈。最主要是有法律咨询。黄俊哲议员，伊讲要跟阮共同来参加这个服务处哦，我嘛是万分的欢喜啦。以后大家有这个机会哦，为民服务，所以哦，以后有较侪乡亲较艰苦的哈，是对社会有贡献的。阮顺天慈善呢，一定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，会尽量去帮忙。地方民代与慈善团体成立服务处，前来参加的民众都觉得很开心。福州地区不再是所谓的三不管地带，在议员和善心人士的努力之下，将带给这个地区的居民更好的生活环境。中嘉新闻李家豪板桥报道。